嗨，我今天为 Notion X 做了一套 YouTube Player 的插件，那就让我们现在来看吧。首先，这是我们的 blog，这个 blog 是在教我们如何写 JavaScript。那这是伊兹尔 console 指令的部分。那我们可以看到我这边有一个教学影片。那这个教学影片呢，我们可以直接来播放内容。然后下面我们有一些时光戳记，那这些时光戳记就是帮助你可以跳转到影片我们想要看的部分。但是我们这个时光戳记是从 YouTube 的 description 里面去把它 copy 下来的，自然就会附有一个 YouTube 的 link。那这个 YouTube link 可以帮助我们跳转到我们要看的那个部分。但是问题来了，我们点选我们要的那个 link， 我们就会跳到 YouTube 的页面。我们看一下，比如说我们想要看8分20秒。它就会跳到 YouTube 的8分20秒。我们想要看9分48秒，它就会跳到 YouTube 9分48秒。但这样有什么问题吗？其实没有问题。但是我想要做到的事情是，我想要点击这个连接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直接在上面的 Player 直接跳到那个位置，不要跳到 YouTube 的页面，直接在我们的 Blog Post 里面呢，就可以在上面播影片，然后大家可以直接在我的 blog 上面直接来学习。那所以我今天就写了一个 YouTube Player 的 component。那这个 component 用到了 React YouTube 这个套件。我用这个套件呢，搭配上 Next Router 这个插件，我们去控制我们网页的连接，透过连接的 hashtag， 然后我们去改变我们想要播放影片的位置。那就让我们来看一下吧。好的，这边这个是1:1。然后这边上面有一个 player， 跟刚刚那个页面看起来是没有什么不同的。那下面这边有一些教学影片。那在这边呢，我们只要点选这边4分18秒，它就直接跳到我们4分18秒。同时我们可以看到，在我们连接的这个位置，我们会看到它一个 hashtag YouTube time 258 second。那我们再试试看，点下一个，8分49秒。它就直接帮我们跳到8分49秒这个位置，然后这边我们的 hashtag 也变成 YouTube Time 529S， 就是529秒。我们可以来看一下我们后台，也就是 Notion 的部分有什么不同。这边有1:1跟1:2。那1:1这边呢，有嵌入一个 YouTube 的 property， 那这边我们就直接把 link 放在上面。那当我们有 YouTube link 的时候，它就会在整个文章的最上面放一个我们 YouTube 的播放器，那这就是我客制化的一个播放器。然后就可以使用就是这样子跳转的这些功能。那我们会看到我们刚刚1:2这边呢，1:2就没有这个功能，因为它没有放一个 link。那我们进去我们1:2这个播放器的功能，就是我们传统嵌入 YouTube 的一个方法的 iframe， 把它放在里面。所以这是这两个本质上的不同，一个是拿到 property， 然后用我们客制化的 YouTube 的 player 去播放，另外一个是传统的 iframe。那因为我们用客制化的元件，所以我们就可以去控制我们想要做的一些事情。那我这边我做的事情就是使用 hashtag 去控制，点下去这个连接，调整这个 hashtag， 然后我们的 React component 抓到这个时间点，来改动这个客制化的 YouTube Player 的时间。那这样就可以让大家开心的在我的 blog 上面来学习 JavaScript 咯。拜拜。